我知道，像雪氏这种奇珍异兽只吃灵芝，可是你拿着灵芝喂它，连我都没有吃过。这一向是我的特权，这是我撒娇时你才对我这样的。就是太晨宫中最受帝君宠爱的那只灵兽。我听那些仙娥们私下议论，说帝君对你如何宠爱，还以为是只多么珍罕难见的狐，原来也不过就是这么个模样。我现在居然都已经沦落到要跟一头雪狮来争宠的地步了。做什么？怎么这样就不服气了？我还听说你仗着帝君的宠爱恃宠生骄，不知好歹的伤了我的小主人姬恒公主。我的小主人善良又大度，今天碰到我算你倒霉。果然如他们所说，你是不会说话的。大雨，肯定是大雨。走！小殿下，小殿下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哎，小殿下，小殿下！司命。哦。你看我给你带来什么好东西了？有劳了，没事。与你借药还得让你走一趟。没事没事。哎，你加这么多糖，药效会减半的。司命，你说你这不惜欠下许多的人情债，又讨了这么多疗伤圣药，这是为了天宫哪位女仙这样精心炮制的呀？孽缘呐，都是孽缘。在司命府上已经住了些时日。我从小害怕吃苦，司命他居然还记得。我诚心诚意地讨教一句啊，作为一个道行不浅的地基，你是怎么把自己搞到这般田地的？
九天神女，青丘帝姬。哼，唉，这2000多年的执念，是否已经到了应该放弃的时候？众卿家有何提议？回父君，帝君的帝后之礼，应当从长计议。此番定要彰显我天族的神威。禀天君，魔君旭阳此次突然提出联姻，居心叵测，难保不是他魔族的缓兵之计。以魔族如今的势力，又怎能与我天族抗衡？之前的大战，三殿下你我都曾参与过，魔族实力还是不可小觑。帝君意下如何？2日之后，行祭天大礼。恭送帝君仙驾。别看了，没人来找你。他们好像都不知道你已经失踪了。我闲着也是闲着，到113天探了探你的事儿，说是伤了那个魔族的公主，就被帝君给关起来了。哎，你这个伤不会就是那个公主报复所致吧？2日后，帝君要大婚了，他娶的就是那个魔族公主。打算怎么办呢？我知道他们会大婚，但是没有想到这么快。